现在的话，接下来我们做这个猪尾巴啊，猪尾巴的话我们也卤一下。这个猪尾巴呢，我们先给它清洗一下，待会儿的话我们要焯一下水。其实猪尾巴的话，我们把上面的一些这个毛给它去掉。猪尾巴弄好了之后，吃起来这个口感还是挺不错的，而且我们这边这个猪尾巴卖起来还挺贵的。好，我们锅里面放满水，放一半凉水，把我们刚刚洗干净的猪尾巴下锅，先焯水5分钟，煮开5分钟之后，我们现在就可以把它捞出来了，捞出来放到凉水里面过一下凉，然后我们再次的再把这个猪尾的话给它清洗一下，把它的这些油脂擦一擦。我们锅里面放一盆凉水，然后把猪尾巴下锅，这是我们刚刚焯过水洗干净的。我们这边准备一个酱包，待会儿我会把配方写在里面。然后准备一个生姜，4个干辣椒，然后准备一个葱，然后放点老抽，然后再放点生抽，然后再放点黄酒。我们给它用小火慢炖1个小时。现在我们这个猪尾巴就已经炖得很软了，看这个猪皮已经炖得比较裂开了，这样的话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把我们的猪尾巴给它捞出来，我们给它把水分给它晾干。